人生如梦，短暂而虚幻。我们自混沌中莫名降临，如浮萍飘于无常的河流，无可奈何地辗转，最终在未知的尽头悄然陨落。百年光阴似白驹过隙，你我身影终将淹没于尘世，如晨露消散，无痕无迹，仿佛从未踏足这红尘之地。我们一生奔波，追逐风中之影，却带不走一砖一瓦的荣华。我们执着于爱恨，纠缠于情仇，到头来皆如云烟空留指尖。听罢此言，愿你驻足片刻，以温柔之心善待自己，在这短暂的旅途中，绽放独属于你的光彩，活出无悔的真我风华。